合的时候有响声，一般是离合器的这一个分离轴承损坏导致的。如果我们松开离合器的时候有响声，一般是变速箱一轴的这一个轴承和这一个轴承损坏导致的。在踩离合器的时候，我们是需要利用一个分离轴承来把压盘的这一串磨片弹簧要把它压下去的。而我们发动机在运行的时候，由于这个压盘它是连接到我们飞量盘上面的，所以我们发动机只要启动了，这个磨片弹簧它会要跟着我们的发动机高转速的去运行。如果我们拿的是一个静止的配件去压缩那一些磨片弹簧的话，那么它肯定会出现一个这样的异响，看到没有？所以我们就不能拿一个固定的配件去压它，只能够通过一个这样可以跟着它一起转动的一个轴承去压缩那一串磨片弹簧。所以我们在踩这个离合器的时候，正常情况下它是不会响的，因为这个轴承它会跟着我们的这个压盘一起去转，所以这个响声就会非常的小。那么我们的车如果开了很多公里了以后，这个分离轴承里面的滚珠磨损了，里面缺油了，那么它自身在滚动的时候如果有响声的话，那么我们在踩离合的时候，只要这个分离轴承接触了我们的磨片弹簧，跟着它一起去转动的时候，就会发出那种我们的响声。所以我们的车只要你轻轻的去踩离合，如果能够听到响声，那么一般来说都是这个分离轴承里面损坏导致的，我们需要更换这个轴承才能解决问题。如果听到这样的响声以后，你们不去维修，不去管它，那么说不定哪一天这个轴承的响声会越来越大，直到这个轴承会散掉，导致你的离合器踩不下为止。这时候你的车就不能开了，只能去拖到修理厂维修了。有些车在踩离合的时候没有任何响声，反而在松开这个离合器的时候，它的响声就出来了。一般出现这种情况的原因，就不是我们离合器的分离轴承有问题了，也不是我们的离合器有问题，而是我们变速箱里面的轴承出现了问题。那么变速箱里面的轴承损坏以后，为什么在松离合的时候会响呢？其实原因很简单，当我们踩下离合器的时候，你们看这个变速箱里面所有的齿轮、所有的轴承都不转了。如果这里面的齿轮和轴承损坏了，那么它肯定就没有响声了。那么当我们松开这个离合器的时候，你们看发动机又会带动变速箱里面所有的齿轮和轴承去运转。如果这些轴承损坏了，那么只要这个发动机带动这些齿轮和轴承去运转，那么这个响声它马上就会出来。所以导致我们的车松开离合器有响声的原因，一般来说都是我们一轴前端的这一个轴承，中间的这个轴承，然后后面的这个轴承，还有这些同步器里面的那些小的滚珠轴承出现了问题导致的一个异响。自动变速箱里面的这个离合器，它是没有这个分离轴承去压缩它的，因为这个离合器片和这个钢片它是跟着这个壳体一起去转的。当这个油压在推动这个离合器去结合的时候，这个活塞都是跟着它一起去运转，所以这里面就不需要有分离轴承去推动它。所以像这种 AT 或者 CVT 的变速箱，离合器在工作的时候，一般都是不会有响声的。但是那种干式双离合的离合器里面的分离轴承，它和手动挡里面的没有任何区别。如果轴承损坏了，在我们车辆起步换挡的时候，这个变速箱里面也会出现那种嗡嗡响。要是你们的车是干式双离合，在你们起步的时候如果有响声的话，大概率来说就是分离轴承里面滚珠磨损了，缺油导致的一个响声。